2023年7月29日无线星期六 Part 1，公主开始了她的表演。等我一下，我刚上来，家人们、宝宝们，我先给你们就是谢谢小陈、雾子、磊哥哥、月、XK， 我先给你们表演个才艺。右上角吗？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本周的无限星期六。然后等会我把它麦打开，太吵了，还没唱完，也没在调上，再重来，没在调上。我们等你重来。我们的好，记忆中的暑假是被作业填满，被游戏填满，被旅行填满，被身边的好朋友填满。快乐暑假有序进行中，然后不，这个没什么必要。然后就是说，我们唱完了吗 Part 2，我是这个直播间最可爱的超级无敌粉红小宝宝。我是这个直播间最可爱的超级无敌粉红小宝宝啊！哟，我是这个直播间最可爱的超级无敌粉红小宝宝，我是这个直播间最可爱的超级无敌粉红小宝宝。你怎么证明你是粉红色的呢？真可爱但只有Part 3，分组2两1组。谁会选我呢？谁会选？好，那么小陈，你愿意放弃电工，接受一个水管工吗？你愿意下去吗？不，干什么？这是唯一现在第一个邀请我的，没有，还有其他人邀请我吗？谁是没有队长啊？没有，不是没有队长，就两个人一组。小陈不能跟主持人一块吗？就我自己不能，主持人是自己。小陈跟我一块吧，个体现的。我水管修的嘎嘎棒，漂亮，好的。小陈跟我一块吧，小陈跟你一块。好的。谢谢出局，谢谢出去玩去。什么？虽然好的，虽然就是很想跟月一组，但是我有点好的，有点不能舍弃这个超级无敌粉红小宝宝。好吧，有没有人要我呀？超级无敌粉我第红小宝宝。一个选你，你不选我是吧？好。所以他可以想跟圣贤一起喽。什么？好吧，我选磊哥哥，我选磊哥哥吧。什么？玩一把？小陈，你啥意思啊？我救你，你把我干土里。羡羡进来呗，别玩了，回来玩，这家里也挺好玩的。别。那么就是我们已经组成了一个。那么听风就是跟命一组了，因为声线跟XK一组的话，好吧。啊？什么啊？我们是吗？自由不是吗？组成了一队是吧？不是吗？好。OK，只有就是这样，我咱们已经选到了心仪的嘉宾，组织完成。组织完成。OK， 是确定了XK跟声线一组吗？啊？你们确定了吗？不是我跟听风一组吗？你不是跟XK一组吗？哎，考虑一下，谢谢。哦，那就是这样，小陈跟磊哥一组啊。我能3人成行吗？XK跟声线一组啊，听风跟命一组啊，我不知道你们怎么排的。OK， 好，那么我们行吧，给主持一个面子吧，行吧。我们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本周的惩罚可以公平说，但是今天有一个特别的，就是比如说XK跟声线一组，对不对？如果XK输了，那么惩罚由声线来做；谁输了，由组里面的另一个人来做这个惩罚。那这个不是一组，挺好的。咱们就是说，其实我是知道了这么一个规则，所以说。是吧？可以。什么意思啊？我也不想，我有这么傻吗？我们互相被罚。不是，我怕我无形中伤害了你。到时候听风咱们俩，那你这感觉好像是怕我无形中伤害了你啊？咱们不要这样，我可以无形中伤害别人。哎，公主，你就大胆说。Part 4，关于 XK 凝练公主。好，接下来的一个游戏 ，OK， 我们的第一个游戏啊。什么意思啊？我跟XK一组吗？不然呢？不是你跟命一组啊？你不知道XK一直暗恋我吗？不是你跟命一组啊？哎呀，我跟命一组啊。那刚才那话谁说的？谁说的？你自己说的。就是谁说的那个？人XK 什么选的声线。叫暗恋呢？我还不明显吗？我为什么跟声线一组？你心里一点数没有吗？啊？什么？他偷你家？炸裂，太炸裂了！你们要换一下我麦位吗？都可以吧。换一下哪个？你们换吧，XK 声线。你们需要我们和XK换一下啊。
啊，我还需要换吗？看能调位是吗？我声线差可以运下去调到这儿，哎，不是上去啊！等会儿，听风上去啊！啊！你跟他可以去运下来，运跟听风一起。对，然后我需要下去。对，先生你带3麦就行，你带3麦，不对，OK， 运去5麦 ，OK，好，知道你想和 LP 贴，但你先别贴。Part 5，线的报复。你以为是就像飞蛾扑火，可是瞟尽一双眼，看不惯你。好，唱完了，公主可以说歌名。我一句对的都没听着。可是雪像扑火飞，这歌就是这样的歌。OK， 叉 K 答了第一，接下来的一句，你后面那一句是可怜像扑火飞蛾，你们要答对这一句后面知道吗？就是说他第一句是不是不能跳是吧？对，不能跳。然后叉 K 刚刚答出来了一个完整的，然后声线、歌名和作者。歌名什么？排除雪。歌名和作者，如果我答不上来，是不是就惩罚叉 K 啊？这首歌先排除雪。你先排除雪。哎呀，叉 K， 不好意思，浪费你的抢答机会了。我不知道这个人是谁。他是刘德华啊？是吗？你确定吗？冷门，请确认你的答案。4大天王华仔唱的，没错。哦，对了，就是说咱们也会有一个积分奖制，比如说你错到一定的程度，我会给你积到多少分；你赢到一定程度可以多少分；输到一定程度，你会马上接受惩罚，2个人一起惩罚。来吧，请什么？2个人一起惩罚吗？对，如果说你错到一定的程度，你们2个都要受相应的惩罚。来吧。那在这个过程中，是不是对方惩罚错了的话？对呀，但是后面那没错，是刘德华啊，是刘德华。OK， 来吧。OK，